饭后一部电影一段解说，今天带大家看一部满足所有人幻想的电影《寄居少女》。男主阿力是个青年小伙，整天想着纸醉金迷荒淫无度的生活，每天堵在房间里做着不可描述的事，可每次这个时候都被客租小玉进来放衣服而打断，这极大地打扰了他的雅兴，所以两人每次都少不了争吵一番。虽然他是屌丝，但其实还是拥有一颗善良的心。一次他看到马路上一位情绪低落即将被车撞到的少女，他挺身而出牺牲自我，当他醒来时却发现他的美梦成真了，他变成了那个被他救下的女孩。站在镜子前的他大声尖叫着，虽然有着漂亮的脸蛋，但内心的他还是屌丝一个。他把自己关在房间里做了些有深度的动作，但是小玉再次破门而出，当他看到眼前的女孩顿时吓坏了，一番询问后才发现这个人就是阿丽。他们吵着吵着，阿丽大姨妈来了，虽然很生气，小玉也只好带着她去买姨妈巾。时光飞逝，阿丽也渐渐习惯了女儿身，开始用这副身体拿到了各种福利，女厕所、女更衣室，女人能去的地方她都进去过，这些地方去的多了也就索然无味了。虽然阿丽开始用自己这完美的身体去吸引别的屌丝，最合适的地方就是游泳池了，最无奈的就是小玉了。阿丽仗着自己是女儿身，直接打开浴室的门看她洗澡，并且在看恐怖片时故作害怕往小玉身上蹭。当自己的好基友来到家里看到此时的阿丽时，他们竟然有了龌龊的想法，但直接被阿丽拒绝。阿丽开始当起了主播，短短三天利用这美丽的脸蛋就赚了10多万。当他正乐此不疲时，镜头一转出现了一个密室，密室里的黑衣人却说要抓住阿丽。阿丽并不知道即将会面临一场灾难，依旧利用直播吸金开始过上了白富美的生活。但有钱之后的阿丽开始变得膨胀，带着兄弟们鬼混，带小玉吃最贵的东西，经常浪费。这种情况持续不久，他们都远离了阿丽，因为阿丽变得太陌生了。小玉还搬出去住了，阿丽却以为他们是嫉妒。当阿丽心灰意冷自嗨时，黑衣人抓走了小玉，并威胁阿丽自己过来救人。可此时的阿丽却因为女儿身变得怯懦起来，基友愤怒地说着这些日子以来她的变化，她才知道自己变成了曾经自己最讨厌的那种人。后来三人合力决定救出小玉，但很快他们就被黑衣人制服了，而这幕后黑手就是阿丽本人。但其实他是科学家，一位科学家研究出一种可以互换身体的药水，于是科学家占用了阿丽的身体，阿丽占用了少女的身体，少女占用了科学家的身体。但科学家的本意是占有少女的身体，但却被突然出现的阿丽破坏了计划，于是他让阿丽选择救谁，这个房间必须死人。虽然科学家脑袋有点问题，一番言语争斗下，科学家被说得发疯了，炸弹还是被引爆了。故事最后在医院里，原来那次救人之后，阿丽就昏迷不醒，这一切都是他的梦。在经历这场梦后，阿丽心性也发生了改变，并顺利地和小玉在一起，摆脱了屌丝。人要坚守初心，暴富和贫穷都不要忘记当初陪伴自己的人和事。